那时候就是想说让他去做一个睡眠的那个检查嘛，因为我觉得他，因为你不要想说，老公就是平常在那边睡觉的时候就很像他睡得很熟，其实说不定他睡睡就走掉了，你也不晓得。所以说，觉得还是要，如果发现你老公有那种打呼的情况，你可能要带他去做一下那种居家做一下检测，对。然后如果真的是有那种中止症的话，你还是要一样带那个呼吸器。